肺气不足，遇冷就咳，以为药补上它就好。春天早晚呢，温差大，花粉灰尘也多。有些朋友啊，出门被冷风一吹，就止不住的干咳，多走2步路啊，还会边喘边咳，累得还不行。到了晚上呢，感觉把肺都咳出来了，整晚都睡不好觉，10天半个月都没好转，这多是肺气不足的表现。中医讲肺主气，司呼吸，肺气不足呢，呼吸就容易不顺畅，咳嗽呢也就跟着来了。经辩证以后呢，我们可以参考用补肺丸来调理，它源自补益肺气的代表名方补肺汤，能补肺益气，止咳平喘，就适合于肺气不足导致的气短咳喘、咳声低弱、咽干舌燥等症状。平时可以煮点山药百合粥，山药呢健脾益肺，百合呢润肺止咳，一起煮粥啊，营养又简单，都知道了吗？